有菠菜干预下的比赛确实不好看。拿捏一支防守强队最有效的办法就是催他们犯规。这是一场掘金必赢的比赛。从联盟的造型角度，不妨碍爱德华兹最终还是会带领森林狼拿下这轮系列赛。从今天约基奇半场零犯规，而防守穆雷的麦克丹尼尔14个犯规中不难看出，不让森林狼3比0，这是裁判和两队达成的共识。从穆雷危害赛场行为，联盟仅仅只是做出了罚款的处罚开始，一切都变得明朗了。前 NBA 球员尼克杨更是表示 ，NBA 是真的恶心。当得知了贾马尔穆雷没有禁赛时，我就知道森林狼没有机会赢下第3场。不过还是不得不感叹，詹姆斯的球迷真的得罪不起。是冠军后卫又如何？2次决赛又如何？淘汰湖人分评就会变差，这已经是既定的事实了。况且还淘汰了2次，得罪了詹密，犯了天条的穆雷，很可能到了退役那天，都会笼罩在詹姆斯球迷的嘘声之中。今日掘金以117比90在森林狼主场扳回一城。说实话，菠菜干预的比赛确实不好看。今天一拿球就被全场嘘声的贾马尔穆雷发挥稳定，拿下24分4篮板5助攻，同时半场零犯规加走击尝试的约基奇一起被詹姆斯球迷推上了审判席位。掘金仿佛一赢球就会成为狂轰乱炸的对象，但今天的比赛跑出裁判的尺度问题，平心而论，掘金今天确实准，赢球也确实理所应当。兄弟们是如何评价今日的掘金打胜森林狼的比赛呢？